如果你是开奔驰车的车友看过来，我愿意修一台压缩机，而不愿意去卖一台压缩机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修压缩机，你打开这个压缩机以后，看到压缩机内部，我就能知道这个压缩机是什么原因损坏的，是压缩机本身出问题了，还是因为别的管路系统散热不好，引起压缩机出问题了。如果说是压缩机本身出问题了，那么把这个压缩机修好了以后装上去，那就没有什么问题啊，可以正常使用。如果说是管路系统冷引气散热不好，导致压缩机损坏的，那么我一定会和粉丝沟通，你一定要把这个冷凝器把它换掉，把管路清洗一下，才能安装这个维修好的压缩机。这样装上去以后可以用几年没有问题的，换压缩机就不一样了。你也不知道这个车上面的这个空调管路系统有没有问题，如果说有问题，他不知道清理，不知道更换，直接把这压缩机装上去，那么这个压缩机装上去用不了多长时间，这马上又要坏了。所以说卖压缩机只能说是碰运气。来过我店里维修的都强烈推荐给朋友，我们做的不只是技术和口碑，客户的一句认可胜过自己的实际宣传，做的是品质和细节，皆是信任，做最稳的品质和最实在的价格。我是在南宁修奔驰的小农，欢迎点赞和关注。